台南市一名46岁林先生，因为饲猪养猪的工作，长期落来造成手指头的麻合并痛痛。经过医师的诊断，是两边重度的腕隧道症候群，后来接受手术治疗，才来改善。因为林先生本身投保农保甲农业职业灾害的保险，后来经过基美病院职业医学科的诊断甲访视，成功申请到伤病给付。这个个案啊，他是因为在养猪场工作，那他的工作内容就是照顾猪只。那照顾猪只的过程当中，就会有很多的需要手部出力的动作，包含就是调制饲料，那拿饲料去分送到猪只他们的饲料盆里面，然后还有一些清洗猪圈，需要用铲子铲猪粪，或者是使用高压的水柱去冲洗猪圈。那这些动作呢，对手部的负担其实都很大。那再加上因为它的动作的重复性很高，频率很高，那这样子累积起来呢，后来它造成一个有腕隧道的症候群，双侧的2只手都有。那后来有接受手术，那并且手术后症状改善了很多。那接着他就是想要来申请这个我们农保的伤病给付。那有来到我们的职业医学科，那我们就有去到他的工作现场来访视，那并且帮他写了职业病的评估报告书。后来就有成功申请到这个农保的职业病的伤病给付。医师表示，农保甲劳保同款，要申请职业伤害的给付，需要厘清所遭受的伤害到底是职业的伤害，或者是职业病。职业伤害指的是工作当中，然后受到一些意外，然后造成立即性的受伤。那如果是职业病的话，常常是因为一些危害的累积，长时间，然后后来造成的疾病。那职业伤害通常是在当下透过调查事件的发生，就可以厘清它的因果关系。那如果是职业病的话呢，就需要比较详细的调查他的工作内容，那看他的工作当中是有哪些的危害的暴露，那才能进一步的确认他的因果关系这样子。农民职业灾害保险自民国107年开办，到今年6月底，已经超过34万人来加保，累计给付的案件超过2万件，金额4.3亿。有了这项的保险，不但会用让农民安心来工作，另外嘛会用减轻因伫疾病甲意外时的负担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